各位大家好，前面呢我画了3个视频，分别介绍了天河金堂、三鸟梧塘和宜根寺。画的材料方向非常的大，几个画在在一起呢，遇到一个想象水银行的，他喊你的视频交播得好啊，哪能要讲起水银行我讲，实际对想象水银行呢，我的名字并不渺小，我晓得一直有的想象水银行。想象水银行主题在讲情感起，实际上不是特别的休息。他讲个材呢，就给他关了这水银行的情感，又通过网上呢了解了一下水银行相关的资料。水银行跟三鸟梧塘特别的宜根寺一样也是1958年开始建设的，到1967年呢，当时代场。对他们的讲法，就是跟中国的第一个散资水银行。么子个是散资呢？就是只给的虾币，只对虾给，只对万张，我们的一个水银行。查了网上相关的资料，想象水银行应该是排在全国的前10位。要晓得全国呢是一个非常有影响力的水银行，而且它在80年代的时候呀，它每年的利息。那么就是有几千万，我的是哪子的，对其这个了不问平常我的爷娘啊、家个娘娘喜欢打当的其这个去说，其这个相对来讲，对的相对来讲的话呢，是非常繁华的，而它古的繁华呢，实际是来自于其这水银行，所以这2个朋友，我就跟他聊的其这水银行。我在网上呢就看到一个水银行只跟小的一篇文章，他讲他在1985年，港资奖金七七八八交过来，就是150多块钱过呀。问了同志来向办的个官部老师，我讲了85年那个是多少钱过下去？我来告诉85年应该是到50块钱左右去。也就是说，那个时候的一支水银行的资金。它的工资应该是相当于老师和官部的3倍左右。当时看到这个数字的在讲，已经非常的可见了。但是最早，跟水银行这2个朋友一起交换，那么好告诉我的情况，就比方说网上了解的情况更好。他讲了呢，那在工资只有给10块钱，但是奖金多的时候，一个月花到1000多块钱。当然不晓得他的消息是不是可靠80年来的1000多块钱，那不是相当于官部养制给了的一些老师的1年的工资。他讲过这么一个情况，当时80年代，后来到唐所去买砍掉，大概对是80年代去买砍掉。跟80年代个大本店不晓得这个时间有砍掉这个交付。他来到唐所去买砍掉。当时的这个小伙伴呢，在哪里的我讲想象的想象的我跟讲的是想象水银行的他很不个晓得啦，我看因为单个想象只有那水银行有够的小伙伴的，那么现在想想又是这一个当时的男人没那个含量个拿的1000块钱出来买的砍掉，一个条呢，大部分的男人呢，当时一个条的电压不够。没个点贵就是买得看的打不起。而水银行的呢，他们如果单个的个经济消费线路各方面都是在我们想象的前的。关于想象的4个大档呢，继续和大家介绍的过了。又讲对一些网友的概念，我看这个讲不赢。你找个堂内的这些老官部、老职工。跟他们来现身说话，都对这个概念非常不错。如果说资本家又是这个4大啦堂的这个老职工、老干部，发展相边有这样的，像那个这个代言里了或者推荐行，各种的联系，但是跟一起更深入的了解这个堂的岗位历史，更深入的了解想象感染花起的这个理论。